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台北股市呢，昨天大部分的时间在平盘上震荡，不过最后呢，反倒是这个由红翻黑，小跌了5.22点，收盘指数是11561点，跌幅0.05%，成交金额1122亿元。OTC 市场则是上涨了0.33点，收盘指数是143.90点，涨幅0.23%。成交金额296亿元。我们今天连线的是资深分析师马继强，马顾问。马顾问，昨天呢11600点得而复失，那么最后没有办法维持在平盘之上，原因是什么？那这里面又透露了什么样的讯息？好，凤馨早，大家早哈。大盘呢在最近开始进入一个高档的震荡的条件之下，市场的信心似乎又开始有一些动摇哈，那对于中美之间的这个贸易谈判好像又有所搁置，还有一些变数啊。那甚至于在礼拜天的媒体上还看到，就是习近平还跟川普两个对呛哈，那市场担心说这样的一个衍生效应之下，会不会使得这个中美贸易谈判出现一些变数。那看起来啊，这个影响并不大哈。首先我必须先跟各位讲，就是说在对于12月15号的这个所谓新的这个关税要课征的1500亿的里面哈，你稍微去注意一下它里面的内容哈，大概是针对于手机还有 notebook 这个地方，剩下就是玩具啊、一般的衣服这些的产品哈。那第一个手机，我想大家主要还是针对于苹果嘛哈。那对于苹果来看，事实上川普已经讲了嘛，他大概对于苹果有一些关税豁免的条件之下，所以对于在手机这一块可能进口到美国这个地方可能影响性就不大了。那至于笔电的话，这些东西的话呢是刺激的一些电子产品的话，那影响力有，不能说没有，但是基本上看起来效应不会那么大。这也就是说为什么我认为在以就目前的条件来看，对于多头的影响力并不是那么强劲。因为再来就是关于一些什么玩具啊，还有一些包含像这个衣服啊，这些所谓的这些民生的这些用品啊，那对于整个所谓的科技产业的影响力就并不大。所以我们昨天可以看到，在美股哈，在这个条件之下哈，事实上又除了这个费半没有创高之外，不管是这个道琼啊、NASDAQ 指数，甚至 S&P 来看的话，都是在创了一个收盘的历史新高。所以从架构来看，并没有因为这些因素影响到整个多头的一个气势。那对于台股来看，我认为美股能够持稳，对于台股来看基本上还是一个正面性偏多的一个条件。为什么哈？大家注意来看看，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是说，这个地方虽然有震荡，但是多头并没有呈现一个所谓的走弱要出现大幅压回的一个现象产生。而且我必须讲，就是多头比大家所预期的空头的回档的力道来看还要更强哈。为什么哈？我先跟各位做个简单报告。凤馨如果手边有图形的话应该可以看得到哈。我们从大盘的指数，大家跟各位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分析。你首先看看这一波呢，大盘的攻击点是从这个10180点哈，时间点是落在今年的8月6号。那10180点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到，它是呈现上攻的过程里面先形成一个所谓的一个横向的打底的格局啊。那指KD 指标是在低档出现往上攻击之后，第一波的攻击点我们可以看到是明显出现在8月22号的10596。那也就是说呢，这一波的攻击的架构差不多呢是攻击的差不多将近是这个410点啊，然后开始回档啊，回档了三天之后再展开这个小波段里面的这个强势的一个攻击的第二段啊。这一段的攻击大家可以看到直接从这个10340啊攻击到9月10号的10971。注意到我刚刚讲的重点哈，第一波攻击差不多410点对不对？对。第二波攻击是涨了631点，就是刚刚讲的10340涨到10971，这一波涨了631点。然后再回档11天下来，这一波的回档大家可以看到哈，回档的空间非常的狭小。为什么？因为它是从10971回到了10809。对。97减809大家可以看得到回档多少，大概是100差不多60多点而已哈，是非常强势的一个震荡的回档的格局。然后再从10月3号的10809攻到这一波高点是11688，涨了879点。那从刚刚所报告三次的上扬的数据，你就可以发现到第一波410点，第二波631点，第三波879点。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从这个所谓的数字的一个成长力道，或者是比例的成长力道来看，它并没有出现一波比一波的衰竭哦。但是它唯一的小败笔在什么地方？就是11688这一波的回档，哈，回档到低点是11409，回档了259点，比刚刚所说的从10971回档到10809的这个170天左右稍微多了一点，也就是说这一波的回档力道开始有一点增加，比前一波稍微的大了一些，对，稍微大了一点，哈，好。那也就是说11688到目前为止为什么会出现整理的一个格局，主要一个关键我跟各位再报告一下，哈，各位看看从11688了，哈，11668、对，回档到这个11月11号11409、啊，各位看一下回档了259点，对不对？回档的时间是4天，然后呢再从11409一路攻高到11656，它并没有越过11668，这也就是说它这一波攻击，我之前一直强调 KD 指标在80之上拉回的到80之下之后会有二次拉高，对不对？这是我过去一直跟各位报告的 KD 指标的一个重要的判读方式。那我说这一波往上在做拉高的二次拉高的过程里面，注意到的是越过高点之后的背离讯号，可是呢到目前为止它因为没有越过11668，对不对？所以 KD 指标也就没有所谓的背离的讯号产生了一个条件，好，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的参考。那也就是说因为没有越过11668， KD 指标这边在昨天形成往下二次拉高没有过高之后的再度往下的一个情况之下，它就化解掉我刚刚所说过高之后的背离的讯号的条件。所以你从短线来看多头好像没有那么强，但从中期来看好像就是因为没有背离，所以对于多头来看它反而是比较强的一个架构。好，我刚刚讲到因为这一波拉到11656的时间，是从这个刚刚讲到的这个11月11号11409，对不对？因为没有越过高点，但是时间波它是稍微比较长一点，也就是说这一波拉高的时间花了7天还没有办法去越过4天的下跌的空间，这就是我刚刚讲它的短线上力道稍微有点趋弱的现象产生，这就是短线的败笔。对，这是短线的败笔。可是你看哦，我们再讲哈，从这一波11656回档到昨天，是不是5天的时间？这5天的时间有没有跌破刚刚所讲的这个11409十一月一号低点？没有跌破前一波的低点，而且是回档5天的，5天比之前的4天的时间增长了。但是时间增加，但是下跌的力道反而减弱，对，这就是我刚刚讲会形成一个整理的格局。所以原则上各位还是要记得我之前所强调的一个重点， KD 指标在80之上往下做下修拉回的格局之下的二次拉高还并没有真正的展开，还是会存在这个条件。好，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重点各位不要忘记，就是大家说最近外资必须要承认他在12月份开始会进入到一个休假的过程，的的确确会有如此的现象产生。所以基本上12月来看外资的买超的这种现象大概会稍微比之前要稍微弱一点。可是各位不要忘记在这高档整理的过程里面去看一下哈，我跟各位做一下统计，从8月30号到昨天为止哈，到11月25号这一路以来外资总共买超了2998亿的股票哈。那投资朋友再看一下，将近三千亿，事实上之前有到3000亿，超过，就是上个礼拜有超过3000亿，因为之前后来出现一个卖超了这个98亿嘛，哈，跟一个卖超1亿的一个情况，所以将近差不多是卖超100亿嘛，所以这个就跌破了这个所谓的这个3000亿。好，投资朋友们想一下哈，以现在的这个成交量哈，每天呢大概1000出头亿的这个格局之下，外资手中有3000亿的股票在这一波。他如果要卖，你认为他会去杀低卖吗？没有人哈，外资跟我们一样都是人，我们每一个人在市场操作的第一个目标就是希望能够股票卖到高价，对不对？那如果不能够卖到高价，至少能够卖到次高价嘛，这是我们对于股票操作获利上的一个条件。因为目前还是一个多头市场，除非是一个大空头格局之下，它才有可能去进入到压低出货的现象产生，要不然来看基本上它会维持所谓一个拉高出货或者是高档震荡出货。所以在震荡出货的过程里面最基准的条件是什么东西呢？就是它会维持在现阶段在这个地方形成震荡式的格局，就会出现量缩的条件。那在这种量能之下，就像我们刚刚所说的，因为手中将近三千亿的股票，如果它要看空的话，它不可能出去出完出得完嘛，那既然出不完它就怎么办？
只有在这边形成拉锯的一个震荡，这是我们常讲的、就是、高档如果量不足的话是大户出不了货的，对，没有错，所以我们应该去反向思考，量虽然在高档没有量，追价力道不足，好，注意到这也就会影响到全指股哈，那尤其呢在今天要调整的 MSCI 的一个权重，所以基本上来看，我认为全指股最近的这个表现的空间并不大，但是对于我们在之前强调一个重点，到第四季明年第一季的这个所谓财报空窗期的过程里面，所谓的四低两高的股票，再跟各位报告一次，四低就是低本益比、低净值比、低股价、低基期，还有一个两高就是高殖利率再加上第三季的成长表现不错的公司，从这里面去做选股的话，我相信投资朋友就可以看到很多不错的在第四季会有表现空间。大家可以看到最近啊，的的确确像一些我就是没有赚钱公司，像昨天什么这个兆远啊哈，这些月丰啊，这些股票其实都是没有赚钱的公司啊，那基本上也都表现得很强哈，甚至像中环这些低价的股票水饺股也都表现出来，所以我认为在这个地方投资朋友们短时间的选股原则上哈，有赚钱的公司，但是属于我刚刚所说的几个有这些条件，这个越多积极的话二高，对，我们很清楚的让大家知道，低本益比、低净值比、低股价、低基期，但是是要高殖利率哦，所以它是要赚钱的哦。那个不赚钱的，马顾问是从来不建议的，对不对？哈，然后同时第三季的营收要表现成长的，这六个条件越多的公司越好。好，那我们大概就筛选一下，属于在低价这些族群里面哈，大家可以看到，像这个不管是像创建啊、亿光啊、神达、国巨啊、化汉哈、建准、胜利、可成这些呢，有些是高价，但是它基期是低的、okay. 啊。那像低在这个股价比较低的里面，比方说像这个所罗门呐、啊联家啦、啊、哈、日阳啊、宇瞻啊、邻居，还有包含像这个地方可以看到这个东杰啊这些啊相关的题材性的股票，我认为投资朋友们都可以多加留意。好的，我们要非常谢谢资深分析师马继强马顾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